嗨，亲爱的小 BB 们，今天是第一次用这个称呼叫你们。小 BB 就是平时我和小明互相称呼用的非常亲密的昵称，其实就是小 baby 的意思。那今天也想给大家这种感觉，非常的温柔，非常的有爱，可以把你身上的尖刺那种不安的感觉全都消融掉。如果说今天的冥想是一种东西的话，那么它可能就是很柔软的羊绒做成的毛毯，或者说是像这种粉色的很舒服的真丝枕头。就是希望你们在感觉到不安，总是觉得好像要很着急的去做一件事情，或者是和自己待着的时候就是不那么舒服，那么就来给你们输入一种新的代表着温柔和有爱的妈妈的感觉。 OK， 这个也是我们去拥抱自己的内在小孩的一种做法。其实我们人呢，很多时候都是靠听觉和视觉来获取这个世界的信息的。然后在我们长大的过程中呢，我们会听过各种各样的关于自己的信息。 OK， 那如果这些信息他们常常是没有爱的，或者是缺乏情感关注的，等到我们长大的时候，其实我们也不太会用很温柔很有爱的方法对待自己。极有可能的话呢，我们只是去复制小时候我们接收来的那一套。直到有一天呢，你觉醒了，你说也许我想换一种活法，可能我的家庭给我的教育是樱桃味的，但是这个世界其实可以有千奇百怪的味道，我可以选择我自己最心动的那一种。那么这个就是所谓的觉醒，就是去选择一种不是被动给你的，而是你主动的决定你想要怎么样活出你的人生。OK， 那么今天的口诀呢非常的简单，这个冥想大家随时随地都可以做。你就可以说，妈妈一直都在你身边，妈妈就在你身边，妈妈爱你哦。这里的妈妈不用是你自己真实的妈妈，而是你心里的那个内在小孩一直想要拥有的那种妈妈。那会是一个什么样的形象呢？它可能是温柔的、美丽的、善解人意的、可爱的、聪明的，可以做你的依靠，可能是你的啦啦队长，可能是你这个世界上最大的粉丝，做你的内心小孩一直想要拥有的那种妈妈就可以了，建立一个全新的妈妈的形象。很多时候我们的不安就来自于我们还在用之前接收来的妈妈爸爸抚育者的形象，所以如果他们是充满了恐惧不安和担忧，他们就会把这种急促不安恐惧投射在你的身上。那么即便你们身体上不在一起，但是你的头脑里潜意识里还充满了他们对你的那种教导。所以啊，重新去建立和内在小孩的关系，就是重新去建立一个和爸妈的内在爸妈的角色的培养。 OK， 我们一起来说啊，妈妈好爱好爱你，妈妈真的好爱你。你可以试一下用你右边的手去抚摸左边的身体，因为右边是比较偏向理性的大人，而左边的身体是比较偏向感性的浪漫的小孩子。所以啊，就这样一边拍着，尤其是你觉得你怎么样都不安，好像你哎呀特别想要吃东西，或者一直需要刷手机去分心也好，去填满自己也好，就是那种隐隐的不安，那么其实这个时候我们只是需要爱而已。或者你怎么睡也睡不好啊，就是因为我们需要安全感。所以把你的手放在你左边的身体上，你可以从你的头开始，
然后慢慢的经过你的眉毛，想象一下一个有爱的妈妈会怎么样抚摸她的小孩。就我知道很多人小时候是没有经历过有爱的触碰的，其实每一个人类都特别的希望被温柔的触碰，所以我们要给到自己这一环，这是重新养育自己很重要的一个模块，就是给自己有爱的温柔的触摸。你就仅仅啊，只是你的手掌掠过你的身体，听听这个布料摩擦的声音，你就会觉得自己身上的毛刺在一点一点的消融。我就在你身边，妈妈爱你哦，妈妈爱你。当你这样做的时候，你就是把体内两种正在打架的能量合为一体。平时可能是大人右边去催小孩，去吓唬他，恐吓他，让他去卷，去努力，对吗？那么这样子的时候，其实我们内在是一个很恶劣很不安的环境。而当你选择把这两股力量合一，我选择去爱你，我认可你，妈妈爱你，妈妈爱你，妈妈一直在你身边，妈妈一直在你身边，妈妈很爱你，妈妈最爱你了，你是妈妈眼里超级可爱的小孩哟。啊，你就这样对自己说，从你的身体啊往上面，然后慢慢的到你的手臂，然后来到你的锁骨，到你的胸，到你的心脏，啊，一点一点的抚摸，你就是在抚平自己身上各种的不安，各种毛刺。其实我爱你，妈妈爱你，妈妈永远都在你身边。这就是语言，这就是爱的力量。其实你不需要各种花里胡哨的积极宣言，就这么几句就够了。其实小孩需要的就是陪伴，就是爱，就是想让你和我一起长大。如果你小时候确实没有经历过，没关系，现在的我们可以给自己这种爱了。妈妈爱你，妈妈一直在你身边。爱别人和爱自己其实一样的，就是希望你陪着我，希望你无条件的接纳我，认可我。所以我们先给自己这些，你就会吸引来别人外界给你的这些。 OK， 大家记得永远你是创造你世界的主人，你永远是那个主导者，那个第一手的创造者。妈妈就在你身边，妈妈爱你，妈妈会一直陪着你，妈妈爱你，妈妈爱你。大家对自己多说这么几句话。其实这一期视频的灵感呢，是上一次有一个我做唤醒配得感的练习，然后里面我们说的一句话呢，就是妈妈，然后你来回答，哎，就是让心里的小孩觉得无论什么时候都有人回应，对吧？然后有一个留言就说，那安全感要怎么样建立呢？然后我就想着今天带给大家更多的母爱的语言，帮助你在你的周围塑造这种磁场。就比如说今天下午，其实我睡了好几个小时，醒来的时候都六点了，天都快黑了。平时的话，如果我睡了这么长时间，醒来脑子里可能会有很多的懊恼和恐慌，就是莫名的觉得天都黑了，睡了这么长时间，周围也没有人，好像全世界都抛弃了我，就会很着急的想要出门或者是做一些有用的事情。但是今天我就做了刚刚带大家做的这个母爱的冥想，然后就跟自己说，妈妈爱你哟，宝宝你睡醒了，唉，今天睡了这么久一定很累吧，就是去做那个你最想要的善解人意的一直在你身边的妈妈。然后你就是把你身体里两股力量合一了，我的内在父母永远支持，永远爱和滋养我的内在小孩，就是这样。
左边和右边合一。当你的内在和谐了，你就会在你的外在处处都找到和谐，都能看到奇迹。因为你的内在是什么，你就会在外在找到什么，创造什么。啊，希望你们感受到了这一期视频的爱和安全感。你就发现，如果你经常给自己爱和安全感，你整个人看上去哦，都会特别的珠圆玉润，你是从内而外会散发光彩的。就像可能你羡慕的那些人，为什么他们有一种光芒，其实就是被爱滋养，被无条件的认可和接纳滋养出来的那种啊。就是可能是松弛感，也有可能是那种和谐，让你也特别的想要拥有，特别的吸引你，对吗？而这种感觉其实你看完了今天的视频，你就知道你自己就可以做到。可能一开始有一点难，你甚至做这个练习会有很多的泪水，请允许任何情绪发生， OK？ 因为你心里的小孩可能特别有委屈，因为他可能从来都没有体验过，没有见识过给自己的爱可以这么多，可以这么温柔，所以你突然给他扔一个巨型的爱的炸弹，他有一点不知所措，然后他也会觉得，哎呀，就是这么多年你终于看到我了，这么多年你终于认可我的情绪价值， 我也需要你在我身边。然后你多做这么几次啊，哭过几次，该释放的释放，你的小孩就会进入一种新的充满爱的能量场。这个确实需要时间，我自己也花了很多年去建立心里面这个有爱的妈妈形象，所以我会陪着大家一起，不用着急。好，那朋友们，我们就在下一期的视频再见。如果大家喜欢这种让你感觉更幸福、更自信、更疗愈的内容，也请关注我的频道。啊，今天的穿搭环节呢，给大家看一下，我戴的是超级有粉色主题的饰品，比如说这个戒指是我自己参加一场活动的时候开泵取出来的珍珠，它是有一点玫瑰金的粉色，然后也戴了粉红色的碧玺项链还有耳环，然后头发上呢绑了一个真丝的粉色发圈，是雪峰，就是之前我们频道帮助我剪辑很多次的小助手送给我的，就是希望可以给大家营造这种粉粉的很温柔充满爱的氛围。然后我戴的这个项链和耳环在我自己的店里都有售，喜欢的话就和我一起成为粉红碧玺姐妹吧。这个小衣服我也超级喜欢，它是一个娃娃衫，它上面都是这种蕾丝的条条，巨可爱，大家看。好，拜拜。